高雄市桥头区武林国小内有处水泥造动物塑像，动物造型约有13种，有猫熊、斑马、狮子、猩猩等。动物塑像充满古早味的风格，所以又称为武林国小动物园。生动有趣的造型，带给学生课余的活动场所及毕业生无限的童年回忆及趣事。